对不起，哥哥姐姐，让你们的火龙果都买贵了，都是我的错。其实啊，像这种火龙果在我们产地这边，它真的特别便宜。只要是我家种出来的火龙果，个个都像这种，哇，皮厚肉薄的。这个火龙果吃在嘴巴里面又香又甜。但是啊，因为我们自己不会卖，那些果中间商来我们这边低价收走，高价卖到你们那边超市里面去。你们去超市啊买一大箱，在我们家都可以买到一大个了。今年我终于学会在网上卖了，我给你们挂下方小黄车，你们带一箱回去品尝一下，真的非常非常好吃，个个都是这种好品质的。快，一箱就赚一块。这个妃子笑荔枝啊，在我们产地这边是特别便宜的，个个都像我这种皮厚肉薄的，果肉晶莹剔透。但是啊，那些中间商来我们这边低价收走，高价卖到里面去，这边早市的荔枝啊，在你们这边至少得卖到几十块吧。今年我就决定自己种自己卖，给你们挂下方小黄车，个个都像这种好品质的。嗯，太甜了，带一箱回去。八毛，就八毛。其实啊，像这么好的芒果，在我们产地这边真的特别便宜。往年啊，就是因为我们不会卖，那些中间商啊，来我们这边两三块一斤收走，拉到你们那边转身就要卖七八块，真的是让你们在那边吃贵了。今年啊，我就决定自己给你们上架小黄车，只要是我家种出来的芒果，个个都像我这种皮厚肉薄的，一碗一大勺。嗯，吃在嘴巴里面又香又甜，今年你们一定得尝一尝。今年我终于学会自己在网上卖了，我给你们挂下方小黄车，这么好的芒果，你们呀就带一箱回去尝一尝，一箱我只赚你八毛。